小明宝挂不上档啊，也不知道是卸责了还是说掉了，不一定。我操，这车怎么还逆行？吓死我了！我操，这小车！真的还想再活500年？尾气。是掉了吗？掉了。我操，这不是简单的掉了。那怎么掉的？这不是简单，不是说光拉线掉了。你技术高超，怎么掉你就弄？技术不高。那个代驾可能是档位没找准，可能是这一挂瞬间就掉了。哎呀，回不来呀，折叠不了，实了。没抓去啊！我这个他妈的，你让他换那个变速根我背着。咱们正常慢慢的挂的，他他妈的道上挂不进去，断了是吧？不是断了，因为各方面磨损够大了。是。这哪不叫结构？看他妈的来货。就是这么寸就给掰出来了吗？要不拿小锤给你锤锤？不能拿锤砸碎了。那是什么的？铁的啊？这个球出来了是不是？对。出了呗？没，等会儿我再看看下边有没有问题。怎么的？按进去了。按进去，我看下边，它现在档位没回来，我看下面有没有问题。你在挂的时候，你得按着点往里挂，按着点哈，别往旁，别使劲掰啊。挂倒档时候干什么？就哪个档啊？因为你这块都是有点磨损了，它出来就说明它磨损大了。你在挂档的时候稍微按着点，就是说，下按着点，啊，就稍微就是扶点劲就行。你再往上拽着晃它们不行啊，不能使劲晃。你这个多少钱？你给80吧。给80啊？嗯。哎呀妈，50吧，这常来常往的。50我真够不上，我这么就50吧。给你是给谁？你就给我啊。来，我扫你。行啊，50就50吧。都认识，都是朋友介绍朋友。正常这活可就是80块钱，至少的吧。咱们都是常来常往的。好嘞，没事没事。好，轻点刮啊，别使劲掰。刚才那小子啊，我这他妈就像农村他妈这个厨子，咵就给干掰掉了哈。可不是呢，我说我刚要说哈，我说你斗不进我斗，就给我干出来。他说是你这个车哈，本身是它那个磨损也大了，正常来说它是掰不掉的。如果好使，它是掰不掉的。就像这个它这个地方经常有这个踩刹车，一检车刹车管漏了，只要是踩漏的，肯定是有问题。以前就有点问题。哎，它有问题的，要不它不能坏。现在尾气难过，可难过了。我有个面包车就尾气过不了，报废了，没有招，没有办法，你骂也没有用。好，没事。哎呀，我这个人呢就好说话。正常这个活至少得80块钱，我这大车小量的跑这一趟，倒不到1个小时啊，大约40多分钟吧，加干活，40多分钟，50块钱。咱仔细算算也行，只要别耽误家里的别的活就行。40分钟50块钱，如果1小时50块钱呢，1天8小时，5把400，这么算也行啊。如果是这种活，它也没有什么技术含量，也不复杂，其实也行。你说正常来说怎么也得80块钱，但是人家一说吧，我就不好意思。如果刚才这个我如果就往他要80，不给80不行，那他肯定得给。但是咱这个人还真不好意思。但是涉及个什么问题呢？咱这个买卖吧，不是咱自己的，不是咱自己的买。有时候你回去了，人家一问你干啥活，他调档、拆哪线、按哪线了，人家一寻思，他就不是50块钱的活，本应该是80块钱活。正常收80，那你收50了，人家好寻思了，那你是不是吃回扣了？所以说，哎，怎么说呢？没有办法，咱这个人吧，
脸皮薄啊，人家一讲价咱就不好意思。有些事儿没办法，现在赚钱呢都不好赚。像刚才这个女同志吧，如果说他们赚钱好赚的话，你往人家要80，人家也不会讲价。咱现在这经济总的情况都不是太好，哎，就是说凑合得了。